主料大虾四只，土豆两个，辅料洋葱一个，胡萝卜一个，西红柿一个，香菜一把，盐糖香叶，胡椒粉鸡精，鲜牛奶半杯，红葡萄酒，黄油，白兰地。准备食材，做法：一、大虾剪去腿，须，剪开贝壳，除去肠泥，洗净备用。洋葱、胡萝卜、西红柿、香菜等洗净切碎，土豆洗净切块，用水煮熟，捞出，用铲子铲碎土豆，放黄油、牛奶、胡椒粉充分搅拌，备用。锅内放水，将一半洋葱、胡萝卜、香菜放入，再放入香叶和大虾，加盐、味精一起煮熟。大虾捞出后去皮，味成盘，汤汁、胡萝卜、香菜待用，倒另一半洋葱和番茄片入锅煸炒片刻，加入煮虾的汤汁，放盐、胡椒粉、味精、糖、红葡萄酒、白兰地搅拌均匀成胶汁，生将胶汁加入剩虾的盘里，洋葱、胡萝卜、香菜、番茄放在大虾上，土豆泥放四边，就 OK 了。这是美国风味的花旗大虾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